K I 加的 ，K I K I 加颜色，让你们看一下，总共有这四个颜色。我觉得这两个色超特别的，很可爱，很少，因为它是做到老鼠灰撞绿色，然后我的是老鼠灰撞蓝色，我的是蓝袖子撞老鼠灰，然后它是翘胡子米奇，很可爱，然后很经典的黑白色，没错，对，跟浅灰配到红色。四个色都超好看，是棒球 T 的那个设计，所以没有肩线的限制，它是无肩线，对对。那尺寸的部分到 XL 的人都是可以穿，到3L 也可以驾驭哦。手袖的部分来 3L 都没有问题。它是隐藏版哦，老鼠，然后配到这个很可爱的翘胡子，然后注意一下，它是水印，而且它是故意做到很薄很薄的水印，所以它的那个颜色啊，会有这样子斑驳的感觉。然后再来是它的材质啊，是带凉感的，很舒服，滑棉，滑的，是 KIKI 加今年新的料子，带凉感，然后柔柔滑滑的，比他们之前刚换季的时候的水洗棉都还要薄。对，然后这款呢，它再来是它下摆两侧有做到开叉，然后这件的长度并没有像他们之前的 T 恤那么长，我觉得这件其实算是小个子女生蛮友善的，因为像我身高168的话，它其实刚刚好盖过我屁股下缘而已，没有到就是盖到大腿那么长，所以是小小只啊，到可能1到175都可以穿的长度。